卫生间，这是什么？粪便。然后呢，这是一个这个盆儿啊，就嘎噔的那个盆儿。然后呢，这卫生纸，用过的卫生纸，它呢，土盖上，土全盖上了，所以没有味道。这样的话呢，这个盆儿呢，就全是粪便的在里面，这自然就分解。